亲爱的弟兄姊妹，大家平安。我们思想，我们每一天都在做选择，而一句话可能会带来什么样重要的影响呢？今天我们一起思想《历代志下》第十章，罗伯安做王，因着一句话，国家分裂。首先，我们看到所罗门过世，所罗门儿子罗伯安要继位，罗伯安在世间要被立为王，而耶罗伯安从埃及回来，耶罗伯安因为躲避所罗门的追杀，躲到埃及地。而当罗伯安即位的时候，他回来，而罗伯安代表以色列人来请求新的君王，提到你的父亲使我们负轭很重，请你为我们让轭轻一些，我们就侍奉你。罗伯安在这样子的一个请求下，他的回答没有马上做出决定来体会百姓的辛苦，而是说第三日再来。这三天当中，他询问老臣跟年轻的臣子，老臣在客观的情势分析，他建议新王要恩待百姓，跟百姓说好话，而这些百姓就永远做王的仆人。但年轻的臣子不这样看，他们认为要展现新的君王，新官上任三把火，要让别人知道自己的厉害，于是要回复他说，我的小拇指比我父亲的腰还粗，父亲使你们负重轭，我必使你们负更重的轭，我父亲用鞭子打你们，我用蝎子鞭来责打你们。第三天果然百姓来了，而罗伯安用少年臣子的话来回复百姓，而这背后出于上帝，要应验神对耶罗伯安的话，就是透过先知应许要把十个支派给耶罗伯安，要惩罚所罗门容让妻子跟着拜偶像的罪。而因着一句话，罗伯安用严厉的话来回复以色列人，以色列人选择，他们说我们跟大卫家无分无关，我们回家吧。在这个危机中，罗伯安没有马上自己跳出来平息百姓的愤怒，反而派出一个大臣去处理。什么大臣呢？就是掌管服苦的官员，就是平常在虐待百姓的这个人去平乱，而百姓就用石头把他打死。从此以色列人就背叛大卫家。当罗伯安王看到他的大臣被打死，他急忙跑上车逃回耶路撒冷，国家分裂。我们看罗伯安的一句话，用严厉的话来回复百姓的请求，一句话，国家分裂，何等的可怕！求神帮助我们，我们要很严谨的说每一句话，而说话的背后是我们的心，我们的价值观。求神让我们走爱神爱人敬畏的道路，以至于我们可以走在平安的路上，带来平安的祝福。我们来祷告。主耶稣，求你帮助我们，让我们的口说和平的话、祝福的话，带来恩典的话语，也让和平临到我们家庭，临到我们的教会、我们的四周。谢谢主，祷告奉主耶稣的名，阿们。